么回事啊？让你们物业经理出来，今天必须给我们一个说法。出来！行了，一个一个说。乱哄哄的，能解决问题吗？有什么好说的？你看看他们都干了一些什么好事儿啊！让他说的我会赶紧出来，平常不是厉害的很吗？让他们出来！走，我们走。后退。不许闹了。大个，哎，过来。拦着啊！哎，我到里面看看怎么回事。我们也再往前我就不客气了，告诉你们。你凭什么拦我们？你说哪个错？我是新桥派出所的民警，你说我算哪根错？我告诉你们，不管因为什么原因，你们现在这个行为那就是违法的，明白吗？我看你跟他们就是一伙的啊！别怕他！你们打！这样你们就当抓紧审问。邱平安，过来一下。怎么了，邹主任？你看这个女孩，一大早就瘫在这儿了，满身的酒气，怎么叫都叫不醒。醒醒，醒醒！叫什么名字啊？家住哪儿啊？赶紧给家里人打个电话。行了，别叫了，我叫了大半天了，赶紧，帮我把她扶进去。我还有任务呢。哎，对了，今天不是有3个新人来报道吗？你找他们？那3个人现在影儿都没见着呢。啊，还没来？可不是嘛。所长，教导员，怎么了，平安？今天报道的3个新人怎么还没到啊？还没到啊？教导员打电话问什么情况？哦，好。这人怎么回事？喝多了。先送到醒酒室啊，别趴在这儿。是，帮我一下。老周，哦，上午没看见你。赵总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杜山是被他抓来的，说是咱们所新来的。这是葛所长。所长好，我叫王吉祥，吉祥如意的吉祥。本来应该早上9点钟来报道的，但是半路遇到2个偷电瓶的贼，所以来晚了。吉祥如意，不错，小伙子挺精神的。嗯。哎，你怎么回事？改行偷电瓶了？哥所，我真是被冤枉的。我跟你说，今天是这么回事。我呢在路上看见2个人偷电瓶，然后我拿起来电话呢，就跟周哥报警。周哥，我是给你报信了吧？是。然后就被他吉祥如意追了我好几条街。你不抱着赃物跑，我能追你啊？我不是把赃物扔了吗？不是，再说了，这是你让我拿着的。哼，赃物扔了就不是赃物了。所长，他们肯定是一伙的。我亲眼见到他的同伙把电瓶递给他的。完了，我这身份全让他暴露了。老周，咱们辖区又有小偷了。我也觉得蹊跷，好久没见到小偷了。杜山，那2个人你认识吗？我真不认识。你可是咱们辖区优秀的网格员，不会看错吧？哥所，那2个人我真的没见过。我负责那片网格啊，别说是人了，就是哪家狗是不是抬腿尿尿的我都知道，哪有我不认识的人呢？行，你就别吹了。十有八九是来新人了。这3、5年，咱们辖区外来人口太多。可不，人口倒挂，罗塘那边外来人口已经是本地人口的2倍以上了，这让人头疼。我去查去。杜三啊，那你可以走了啊。哎，所长就这么放他走了？不然呢？哎，对了，哥所，我跟你说啊，他刚才踹了我一脚，周哥说了，他得跟我道歉。我给你道歉啊？哼，要不我给你道歉？不，你道歉，你道歉，那我就先走了。谢谢你啊，杜山。嗨，都是自家人，不用客气。走了。好，想解决问题就好好说啊！你们怎么吵吵闹闹的，能解决什么呀？我们好好说过，没用。你们几个是业主代表是吧？是。那你们说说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大概半年前，我家的水压就出现了问题，那个水流细得跟牙签似的，别说洗澡冲厕所了，就连我们喝水都成问题。刚开始我以为我家住顶楼啊，水压稍微小点也说得过去。后来我打听了一下，我们整个小区几十户人，不管是顶楼还是底楼，都存在这个问题。找了他们好几次，他们就是不管。对，我们找了好多次，一点用都没有。
张警官，你不要看我呀，他们不交物业费，我们也没办法。那你们为什么不交物业费啊？警官，不是我们赖着不交，是他们的工作做得实在是太差了。你们到小区去看一下就知道了。规划好的绿化带现在全变成了停车位，停了好多外边的车，反而我们业主的车没地方停。好好一个小区搞得跟停车场似的，而且是利用我们业主的利益为他们自己赚钱。还有，上次小区里修管道，挖了好多坑，管道修好了，坑没填上，都半年多了，没人管。小区里这么多孩子跑来跑去，出了事儿，那算谁的？还有嘞，我们那楼的外墙脱落，让他们修，他们让我们去找开发商，结果半年过去了，一点动静也没有，还是我们业主自己安的隔离带。可是我们进进出出的，总是提心吊胆。得，我想请问一句，你们不交物业费，我们拿什么解决？啊，我们拿什么解决？你没服务，我们交什么费？那说来说去还是你们业主不交物业费不对啊！你知道什么就是我们不对了？你是他一伙的是吧？坐下，坐下。你的档案我看过了，警院学刑侦的，为什么分到我们所？刑侦队今年没有名额了。你倒是挺直接的啊！当警察的都想进刑侦队，这没什么好掩饰的。不过所长您放心，不管是在刑侦队还是在派出所，我都会做到最好。王吉祥，好，你记着你今天说过的话。其实派出所也是很锻炼人的，只不过有件事我不太明白，你刚刚为什么把杜三儿就那么给放了？怎么？你是觉得自己辛辛苦苦抓来的人，就这么被我放了，不服气？也不是，那是什么？是不服气。周警官说是杜三儿给他报的信儿，啊，证明他跟那两个偷电瓶的不是一伙的。可我亲眼看见那个人把电瓶给了他。你不会在怀疑老周吧？不是，他可能也被杜三儿给骗了，不然杜三儿为什么要一直跑？至少也得好好审一审。逻辑上听着没毛病，可是我们干民警的，除了会逻辑分析，更多的还要靠经验。这个你以后得慢慢学，没事多找老周请教请教。